大家好，我是曹大哥。冬季徒步旅行西藏，昨天晚上就在这儿露营的。后背是山，这边是公路，看看后面那个起起伏伏的山峰，上面全是雪。但是我现在也没有心情去看这些风景了。现在这儿海拔是4780米。因为我昨天的车又坏了，就这个车的刹车没有了。最糟糕的是，这儿还没有网。往下面走那个乡还30多公里，这是一路下坡了。哎呀，麻烦死了！这两天这车老出状况。好像是那个皮板给坏了，不行，往下走一走。我昨天捡下一块木头，我看看那块木头能不能磨着点这地，能不能将就下这个大坡。如果能行了，就将就到那个乡里面；如果不能行的话，将就到有网的地方，看看这个车怎么修一下。因为我这个车它是油刹。还得找这个专业人员修一下。好了，咱多的不说了，咱现在继续出发吧。出发！今天这可是费了劲了，下坡下了几公里？5公里，5公里已经走了3个多小时了。没刹车，这个车重。一个人根本扶不住，正好昨天捡了一块那小木板，在那前面稍微给磨着点，慢慢往上走啊。要不这也没办法，这儿还没有网，走了5公里了还没网。以前是见了下坡就高兴坏了，今天是见了下坡发愁死了。哎，这嘴唇干成这了，看贝贝，哎呀，昨天晚上给他弄的骨头汤大米，他不吃。今天早上起来也冻得拿不出来，现在化了，边里化了点儿，给他磕在地上了，全吃了。也闻哩，闻一闻哪一块的肉多，骨头多，看都吃了。只能这样慢慢的往下走，找不下一块长一点的木头，找一块长一点的木头就好走了。累坏了今天，下坡比上坡还费劲儿。我那个木头太短，那儿有几户，有一户人家好像是，咱去看一看。我找一根长一点的木头的话，我下坡就快了。哎呀，这弄得你腰酸背痛腿抽筋，咱去看一看啊。
磕磕绊绊，今天终于又停了。今天走了没有10公里，正好走到这个地方，有一个这房子。我忘了，我当初来的时候，那个大哥和那个兄弟他们还在。看这儿有个房子，今天晚上他就在这个房子里露营了。天也冷啊，因为我的车也坏了。这儿稍微有一丢丢网，比昨天晚上强。我就准备在这儿露营了。一会儿把东西搬进来。这里面有一张床，原先这个床是在这儿，这个门冲的这个床，我感觉怕晚上有风，所以我把床挪到那儿了。我今天晚上帐篷也不搭了，我就铺到那个上面，就能睡觉了。啊，好，再赶紧收拾一下东西。今天晚上爽了呢，我这床睡了。今天晚上不用搭帐篷。其实这防潮垫没必要铺，啊，没必要铺这防潮垫，这样就行了。这个多好，这睡袋，看这多爽！有了床睡了，扇睡袋就行了。水有洞大点，这有洞呢。以前生活把水化开，昨天晚上我就倒了一壶水，倒了这壶水，这壶水应该能化开。换了4年水了，咱是今年不用换。哎呀，这当哦，生活是一场梦，生活是那解不开的大哥大呀。生活就如一团麻。高兴点啊！明天怎么走？明天发愁。还有14公里才能下完坡里。以前是盼下坡，现在是发愁下坡。哎呀，先烧水。开了。全冻了，再拿这个热水投出来，要不投不出来，倒不出来。哎呦！对，哎，这样就把水投开了。水。冰块煮骨头。太大也不行。冰块煮大米见过没有？我感觉这冰块还不太够。这冰块化的水不够。这到底啊？
今天简简单单炒个白菜。西红柿13香，菜都冻了，一进就有了水。不吃。酱油少上点儿，给它冻一会儿吧。菜，尝尝这个感觉。贝贝，你是不是准备下口？你可不能给下口了，我还没吃嘞。小了点汤。感觉今天的大米好像软了。哎，不软，不软。水多，有点糊嘞。这个房子挺好的。炒了个白菜，没有那啥了，没有水了，车也坏了。辣椒怎么是甜的？这辣椒。冻了的我。这汤呢，这怎么给你吃的？开烫嘴啊！烫上嘴我一概不负责了啊！家里就是好，有点凉不凉？这面就破了，哎，我这面都有，要不给掉出来。哎，很好，很好，挺好。哎，这床不结实。
不脱了，裤子也不脱了。还有这个睡袋，野外全给睡袋。你看，哎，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感觉。所以说，我睡到睡袋里就和蛹一样嘛，你们不相信？就这样睡，就哪里，就点个那啥，这样倒呢就点个头了，翻身就是这样翻，大体翻，你不能是一条腿蜷起来，一条腿伸直，这根本不行，就这样。哎呀，好了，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又晚安了。今天能好好睡一觉，但是明天是早点起，9点就起。人家9点就来了，我东西也都收拾了。他来了，我不带起来，他们去那床那边坐，我就在这睡，也不影响他们。好了，睡觉了，拜拜，晚安了，朋友们。